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6月4号。这一期咱们聊个热点话题。今天晚上有个热搜叫学历贬值后读书还有用吗？这个我看网上有很多人在讨论尤其是这个话题被那个詹雪峰就是那个教人填志愿的那个詹雪峰评论了一下，结果这个就更火了。詹雪峰发了一个微博说提出这个问题的人一定是一个一顿饭吃1斤盐的人，怎么就那么闲？觉得读书没用的人，那你家孩子别上学了，你也别上学了。你看你能有怎样的生活？有那个时间多看看书不好吗？詹雪峰由于他粉丝比较多影响力比较大，所以他一点评之后这个话题就引起了更多的人的热议。这个似乎也是个问题摆在我们每个人的面前，叫学历贬值后读书还有用吗？今天我来谈一谈这话题首先我发现有很多人把这概念没有搞清楚，概念没搞清楚混淆概念，你是讨论不出个所以然的。很多人他就根本没有分清什么叫学历，什么叫读书，什么叫学习，什么叫教育，这些概念没分清楚，然后混在一起扯东扯西的，最后说不出个所以然。我以前说过举过一个例子，我说1+1不等于3，你说1+2不等于4，说的不是一件事，但好像都对。所以我们先要把这搞清楚，这个学历指什么？学历更多的是一种认证，是一个文凭，对吧？或者是一个结果，对吧？你是什么学历？初中毕业还是高中毕业，还是大专毕业，还是本科毕业，还是研究生毕业？或者你狭义的去理解叫学习经历、教育经历。那这个学历重要不重要呢？学历非常重要因为它就是敲门砖。现在无论是工作岗位，是这种公务员还是企业，只要他招人对吧？他一定要看你的学历，对吧？如果你的学历没有达得上，你的连入场券都没有。所以很多人都说学历是个敲门砖，对吧？是一个入场券，只有你进去之后怎么样，那是另外一回事。所以没有学历你连入场券都没有，或者说非常难。那什么叫读书呢？读书呢，狭义的理解那就是咱们看书，咱们现在看4大名著，那也是读书，读名著，读小说，读诗歌，读传记，这都叫读书甚至你读那些专业技能，对吧？如何操作什么电焊，那都叫读书所以读书它跟学历，对吧，有关系，但是它不是一回事。那什么是学习呢？学习，对吧，就是学习就是练习复习。有句话说叫活到老学到老。这个学习它包含这个读书，就读书是学习的一个方法，是学习的一部分，对吧？也就是说学习你是学习知识，学习能力，学习一些技能，或者是学习其他的方面，学习思考。你是通过读书学习呢，还是通过别人教你，师傅带你，那都是学习你通过自己悟呢，还是通过什么其他的方式，这都叫学习对吧？我通过自媒体学习，我通过这个专家讲座学习，我通过这个读书来学习，我通过这个面壁，对吧？我自己在那静坐也可以学习还有一个概念叫教育。什么叫教育？那我们为什么讨论这东西？这东西为什么一下就上热搜，对吧？学历贬值后读书还有用吗？为什么那么多人连概念没搞清楚就开始吐槽，就开始发表意见？本质上它是反映的是一种焦虑，说来说去就是就业焦虑因为学历贬值，潜台词就是就业不好，或者你再通俗一点，就是工资在下降。工资下降也就是就业不好我们以大厂的，对吧，一个码农为例，以前大厂的一个码农月薪3万，对吧，对应的本科就行。现在大厂码农呢，本科可不行了最起码是985的研究生，那工资还是3万。那这给人感官就是学历贬值了吗？再往下，这个大厂的码农起步就是博士，工资还是3万，那么给人感觉就学历进一步贬值。所以你看我们对这个学历贬值后读书还有用吗？也要层层解构。说来说去就是把这个学历跟就业挂钩，而现在就是就业难，这个趋势就是，对吧？以前本科就可以做的事情，你现在的博士，这就是学历贬值。以前一个中学老师对吧，师范毕业的本科生完全可以胜任，现在居然都是清华大学或者北大的研究生、博士跑去应聘竞争那个中学的老师，这不就是学历贬值吗？所以它反映的是就业焦虑，非常实际的一个问题。所以我理解的这个提问的人呢，他想问的本质上不是说学历贬值后读书还有没有用，或者他这个表达不严谨，那大家讨论也就是乱七八糟的。他这个表达
假是学历贬值以后啊，那我还要不要考研究生，还要不要考博士？如果他仅仅问说啊，学历贬值以后啊，读书还有没有用，甚至进一步延伸说，我学历贬值以后学习还有没有用？活到老学到老，对吧？学习不仅仅是从课本上看，不仅仅是跟老师学，你这走上社会也在学习，你就不停的在学习，对吧？所以说他这个问题啊，我认为啊，他想问的是学历贬值了，那我还有必要考大学吗？学历贬值了，我本科毕业，我有必要考研究生吗？对吧？我研究生毕业，我有必要考博士吗？他应该是这个意思。所以说啊，如果大家理解成，对吧？他问的是学历贬值以后还要不要学习，还要不要读书？那张雪峰回应的就对，这就是废话，问这问题就多余，对吧？你学历贬值了，你不学驾照吗？你学驾照那不就是学习吗？所以他这里面读书指的是考研、考博士特指。所以我们今天重点聊的是学历贬值，为什么会出现学历贬值这个现象？所谓的学历贬值，一方面啊，那肯定是经济原因，内卷加剧，就业难，对吧？好的工作岗位越来越少，而我们的这个学生呢越来越多，那为了竞争这些越来越少的岗位，那大家只能卷了，被迫啊考研、考博士。我们总认为啊，我们这个学历越高，我们更容易得到这些岗位，我们更容易拿到高薪，对吧？更容易就业啊，更容易成功等等。实际上这个就是唯学历论这种单一的评价体系。这种唯学历论啊，实际上大家都知道，它面临着这个叫无奈。什么叫无奈呢？就是作为企业来说啊，他凭什么知道你胜任不胜任这个工作，对吧？他面对那么多人来求职，他没有办法，他只能拿学历来卡你。狼多肉少啊，你能证明你的只有学历，就是在这个应聘啊面试环节啊，唯一的那个能拿得出手的就是学历啊，这东西是硬通货。用人单位呢，他也只能拿这个来卡，要不然的话，对吧？一个岗位恨不得好几万人报，他怎么选呢？所以学历就变成一个筛选的一个条件，这个是一种无奈，是一种悲哀啊。但是大家都知道啊，这个把学历作为一个单一的评价体系，就说明你这个人到底能不能胜任这工作，这个本身就它实际上是错误的。学历越高的人未必啊，对吧，就能胜任这份工作。学历越高的人未必能拿到高薪。前不久咱们还介绍过北京的一个985的，对吧？这个本科研究生，对吧？都是985，而且在研究生阶段还公派出国1年，毕业就进了央企。但是他短短的几年里面就经历了3次裁员，裁的都是他。这就是我在做节目就说，这就是典型的啊，学习好，工作能力差。所以你看啊，学历和你的工作能力它完全不是一码事。所以拿学历来卡，实际上一个单位招人，一个企业招人肯定是招工作能力强的，而不是招你学习能力强，对吧？你会刷题，你会考试，这跟人企业没关系啊。除非是那个教育培训机构专门教人考试的，教人刷题的，那你叫专业对口。所以对这个企业来说，他要的是解决问题的人，胜任这个工作的人。实际上某种程度就是招学习能力强的人，不是学历高的人。你看学历高和学习能力强它不是必然的。所以现在很多单位啊，他就开始看你第一学历，就是你本科。为什么呢？因为大家认为高考能反映出这个人的部分反映吧，这个人的学习能力。因为后面研究生和博士阶段呢，有的是保送，对吧？有的是通过这个屡败屡战，反复考，他总能考得上，下死功夫。所以很多企业他就认为啊，这个本科阶段你考大学能反映你的学习能力。所以你看啊，很多这个大厂他招人要求叫双一流，叫什么？本科你也得985，研究生也得985啊。如果你研究生是985，本科是普通学校，他不要。他这个背后隐藏的逻辑就这么个逻辑。实际上他已经点明了，反映出你的研究生学历和你的博士学历不代表你的学习能力。但是他为了卡人，对吧？他又必须要求你是研究生或者是博士，反映出来就是学历贬值。说这么多啊，也就是对企业来说，他要的是胜任这份工作的。那我理解的就是你得有学习能力。什么叫学习能力呢？为什么学习能力的人强的人才能拿高薪呢？对吧？才能匹配更好的工作岗位呢？大家记住了啊，无论你在哪儿工作，你在广东的那个服装厂踩缝纫机，还是在河南的富士康拧螺丝，还是在一个大厂，对吧？白领坐在格子间里面敲代码掉头发，或者是在哪个格子间里面做个部门主管。如果你的那个工作啊是程序性的，对吧？只是某个工作里面的一个环节，那无论你是在流水线上面，还是在那个蹬缝纫机，还是在那个格子间里面，你那个工作啊，它就不会有什么高薪，价值也不高。有人就说了，那我现在2万1个月啊，我在腾讯，我在阿里，我做的就这事，那你就是
就是要裁员就要裁你，你那工资高不是你的能力，而是那个平台，对吧？他们赚钱赚得太狠了，他们有钱，所以给你多发一点，不是你的工作价值高，对吧？这叫平台的能力，你千万不要把平台，对吧？这能力当成自己能力，这就属于这种自我定位不清晰，自我认识不清晰。这个咱们也说到读书的重要性了。最近咱们在讲《红楼梦》，《红楼梦》里的袭人，人家就对自己定位非常清晰，对吧？贾宝玉说了，你在这好好干，以后8抬大轿抬你，那言下之意就是你也可能成为正妻啊，8抬大轿抬他。那袭人就说了，我啊知道，他不稀罕，他那意思就是你用8抬大轿抬我，没有这个理。什么意思啊？就是我作为一个丫鬟当正妻，没有这个理。后面他还说了，即使当了，他也当不住啊。这就是对自我的认识非常清醒。但是这个说远了啊，也就是说啊，你的那份工作如果只是工作中一个环节，是个程序性的。什么叫程序性的？就是到这个点干这个事，到那个点干那个事，往左拧4下，往右拧5下，这种工作价值都比较低。这种工作的一个特征就是你不需要动脑子，或者脑子略微动一动，你不需要再加强学习，你只是按照那个规章制度规程，对吧？1、2、3、4、5、6、7照那个干。如果你的那个工作都是要动脑子的，今天虽然这个你的工作的范围就这个范围，但是啊，你今天面对的问题和昨天就不一样，你每天问到的问题都遇到都是新问题，那你这个工作那价值就非常高啊。那你这工作往往对应的就是高薪。有人就说了，那我现在做的就是这个工作，我工资也不高，没关系，你坚持做，马上啊，你这个公司，你这个小平台就容不下你了，你这个小庙啊，容不下你这个大菩萨，你很有可能就要去大厂了，对吧？你所从事的是解决问题，你是在产生价值，这个价值别人来很难，就是因人而异，你的价值很独特，按照那个规章制度规程操作，1、2、3、4、5、6、7谁来都一样啊。所以说你不干，有的是人干，换个人比你干的还好一点，因为他更加这个严谨。而我刚才说的这种工作，解决问题这种工作，那你能干，换个人来他就不一定干得好，也不一定干得了，所以你的价值就在这儿。那你要做这种工作，那毫无疑问啊，就需要你有非常强的学习能力。这个学习能力更多的是一种自学能力，完了之后你还得有解决问题的能力，对吧？你能提出问题，你还能分析问题，完了之后你还能解决问题。这个就有点像王熙凤啊，对吧？王熙凤叫协理宁国府，表面上看好像是贾珍啊求她代管这个宁国府。秦可卿死了，这个她婆婆尤氏啊，就是贾珍的老婆啊，撂挑子不干，对吧？这个尤氏认为她不干，你这贾珍就闹笑话了，你这个宁国府啊，这个公司啊就装不开了啊，没有我你就够呛。结果贾珍求这个王熙凤来协理宁国府，也就是说对吧？你尤氏不干，我找一个人，没有你尤氏或者我宁国府就装不下去了吗？而这个王熙凤呢，实际上他已经想到了，他是处心积虑的要去，对吧？要争取这个职位，要在这个职位上面崭露头角。那这个王熙凤面对的是什么问题啊？他就是要先提出问题，再分析问题，然后再解决问题。那这就是王熙凤的能力啊。王熙凤她没有学历啊，她连字儿都不认识啊，她是通过管家过程中，通过学习认识一些字。她刚开始连字都不认识啊，有什么学历？没有学历啊。所以她说宁国府有什么问题，存在5个问题，然后对这5个问题进行分析，然后说怎么解决这5个问题。这就是王熙凤的价值啊。所以你看啊，你要在一个企业要混成这样，对吧？学历是个敲门砖，确实我不能说学历不重要啊，你要没学历你就不容易进去啊。但是一旦你的敲门砖管用了，你进去了，那能保佑你，那能让你上升的，对吧？能让你这个如鱼得水的，那就是你的学习能力和你的解决问题的能力，跟你学历就没关系了。但是不幸的是啊，由于我们的这种教育啊，导致很多学历很高，但是他解决问题能力很差的人就这么培养出来了，对吧？这是教育本身的悲哀。所以当一个企业根据学历来选人的时候，那这种人就被选进去了，但他又解决不了问题，大有人在啊。我昨天看一个数据啊，咱们建国以来好像到2023年还是2024年，就是一共培养了博士毕业的啊是60多万，你看多少年啊？但是现在我们还没有毕业的博士，就是正在培养的博士，正在读博士的人也是60多万，对吧？这么多年一共才培养60万博士，现在你正在读的博士就60多万，你想想啊，你能提供这么多工作岗位吗？这么优质的，对吧？这2年他们就要毕业，那不就是你没有这么多工作岗位，那不就对应的不就是他们很多还找不到工作，或者找到工作的不如意，那不就是学历贬值吗？问题是你怎么这2年一下培养这么多博士呢？所以我刚才已经说了，他还不是学历贬值的事情，他是灌水，对吧？这就是扩招啊。所以我们从另外一个方面说，所谓的学历贬值，一方面是对应的是就业，对吧？岗位越来越少，好的岗位越来越少，就业焦虑；另外一方面是反映出啊，很多人他不具备读研究
究生、读博士的水平的，没有学习能力的人，但是他通过努力，对吧？通过这个锲而不舍，哎，他也读了，这样人大有人在啊。然后他们以为我拿个博士文凭我就怎么样了，结果一进入企业或者一进入单位，马上就露出马脚，他恐怕只适合考试，不适合解决问题。所以这就是叫学历贬值，它是两个方面，一方面是反映的是就业岗位越来越少，就业焦虑，另一方面就是我们就像人民币一样的，你印的太多了，印的太多就贬值。所以我们再说说这个学习啊，我刚才已经说了，活到老学到老，你不是在学校学习，你就是在社会上学习，你走向社会就是在学习啊，对吧？你还年轻啊，20来岁，你遇到的问题都是新问题，如果你遇到的问题都是老问题啊，那你这个人没办法成长，对吧？有句话叫老革命遇到新问题啊，只有这一个又一个的新问题摆在你面前，对吧？你一个一个的解决，你解决这新问题本身就是在学习，本身就在成长。这个学习需要有悟性，对吧？需要有一种独立思考的能力，就是你学习能力强的人一定是有悟性，而且独立思考能力很强，甚至逻辑能力也很强，这样你才能学得好。如果你有这样的能力啊，你在这块加强，那么你就是拧螺丝，你比别人的拧得好一点啊，这是没有办法的事。行行出状元了，不就这意思吗？360行啊，行行出状元。你只要带着这种学习的心态，对吧？这种悟性，你无论在哪一行，你都会脱颖而出。你就是捡垃圾，对吧？捡那个矿泉水瓶子，你比别人都捡得多啊，这就叫带着脑子去工作。但是这个累啊，所以我们更多的人是那种机械式的，对吧？去上班完了之后，他心态还不对，他把自己跟公司啊，把自己跟老板，把自己跟上司还对立起来，总认为这是一份工作，对吧？需要我付出，哎，我吃亏了，他不能正确的摆正位置，哎，就他把一切工作都当这个负担，是个活，我要把它完成，让我拿点工资。如果你要换个角度来说啊，你把所有的工作都当做对你的一个历练，是要提高你，对吧？是要帮你成长。你通过工作，你通过解决问题，你得到了这个，对吧？更成熟，那你这工作状态不一样啊，你获得的成绩也不一样。这就是我以前在节目里面，对吧？在直播的时候，我经常说的，我提倡以老板的心态去工作。你既然已经上班了，对吧？一天也8小时或者10个小时，所以你把心态调整一下，你以老板这个角度老板的心态去工作，你很有可能做着做着，你以后真的成老板了。如果你是一个以打工人的心态去工作就是我拿我的8小时换点钱，那你这一辈子恐怕都是在打工，颠沛流离，对吧？就找工作被裁完之后接着找，最后送外卖。所以说来说去这个学历这个既重要又不重要。重要是什么意思？你得有个敲门砖，少了它你就很累，对吧？你说我解决问题能力特别强，我自学能力非常强，悟性很高，但是我是高中毕业，那你这个社会它就对你来说把大门关上了，所以必须得有。那有到什么程度呢？我觉得虽然我们现在非常卷，对吧？虽然我们现在这个优质的工作岗位少，理论上是你学历越高越有机会，但是我觉得如果你本科毕业，你的这能力很强，你就可以不用再去上研究生、上博士。当然了，你说我喜欢搞科研，那另外一回事了我就喜欢搞一个专项研究，对吧？那是不同的人生如果你说我就要去社会上去大风大浪中去成长，对吧？那你本科够了，你要锻炼的是你的这个解决问题的能力。有人就说了，我现在我确实找不到工作，我能力还可以，但就找不到工作。这个时候你说反正闲着也是闲着，我就考个研究生吧，也可以对吧？我现在也不缺钱，经济压力也不大，这个没毛病有人说我顺便把博士也读了，那也可以学历贬值之后还要读研究生、读博士的，很多都是出于一种无奈，对吧？无非就是推迟就业，看看后面是不是好一点。所以学历贬值以后，你还要不要再去考研、考博，这是因人而异，根据自身情况、具体情况具体分析。但是学历贬值以后，读书那是必须的，也就是学历贬值以后你还要学习，活到老学到老。学习的一个途径就是读书。所以学历只是你个人能力、个人素质的一部分，不是全部。所以从职场来说真正的职业成功取决于要拿学历做敲门砖之后然后就要忘掉学历，超越学历，然后提升个人的能力和素质。而这些能力和素质的培养，那就离不开读书，那就要终身学习，对吧？读书学习可以帮我们了解行业动态，对吧？掌握最新的知识和技能，与时俱进最近我们
们在读《红楼梦》，对吧？我们一个重要的角度就是从职场的角度去读《红楼梦》。这个《红楼梦》里面的啊，林黛玉的学历最高啊，当然了，那个时候没有什么高中、本科、研究生啊，但是林黛玉人家读了叫四书啊，对吧？那相当于考研辅导教材啊。但是林黛玉在贾府里面，除了那个贾母啊，真正喜欢她的人不多。当然了，还有贾宝玉啊。而同样学历的薛宝钗，薛宝钗的学历跟这个林黛玉是不相上下的啊。因为这个他爸也是把他当男孩子培养，因为他那哥啊薛蟠不争气。林黛玉是因为他有个弟弟夭折了，所以林荣海也把他当男孩子培养。他们小时候成长经历差不多，他们学历啊，后来看他们这个作诗啊，水平都是不相上下的，所以就是说他们俩学历是差不多的。但是整个贾府上下，这个薛宝钗的人缘那就非常好，对吧？所以这个就说什么同等学历下，你的处理问题的能力，对吧？你的情商这非常重要啊。当然了，我们最后还要说一下终身学习，对吧？读书这些也不能全说啊，就是为了工作，为了职场，对吧？终身学习，多读书，这个也是提高自己的认知啊，提高自己的境界，提高自己的修养，解决自己心中的疑惑，对吧？能找到一些答案，对吧？人生的意义等等。最后啊，我们书还是要读起来，但是一定要记住了，叫活学活用，不要读死书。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